草帽一伙虚假的四大主力和真正的四大主力。说到草帽团的主力，是拥有神之名尼卡果实的路飞，还是一直向着世界第一大剑豪迈进的索隆？是有着杰尔玛科技加持、金刚不坏之身的山治，还是拥有老牌七武海、金字招牌的盛平 ？No No No No， 这四个只能称之为草帽团的四小主力。在战场上，他们需要借助伙伴的掩护，艰难的层层过关，而四大主力才是中流的砥柱，开局就敢直面四皇的怪物克星。他们分别是布鲁克，历史上第一个敢于向四皇大妈要内裤看的男人，凭借自己独特的魅力和四皇大妈睡过一觉，一言不合就要单挑大妈。当时在蛋糕岛上，草帽团任何一个人显然都不是四皇的对手，甚至路飞都是和大妈对了一招后迅速被崩漏气了。而布鲁克不仅向大妈展开猛烈攻势，甚至运用强大的黄泉果实，一度硬控大妈的三大魂器，最后还帮助娜美抢到了宙斯神装。大妈算老几，新人戈尔蒂，这就是段位不详，遇强则强，人送外号灵魂之王的布鲁克。乔巴从挂着50的赏金打着几亿的架，到100的赏金打着几十亿的架，现在1000的赏金要去干世界政府了。乔巴一般不出手，一出手就是四皇，而且就跟四皇大妈有缘。蛋糕岛对战大妈，大妈用出招牌技能之一的皇帝剑，乔巴居然还试图空手夺白刃，结果真的阻挡了四皇的进攻。在路飞和凯多有一战之力之前，能凭借一己之力格挡四皇技能的人只有盛平和索隆做到过，但他俩都是拿命拼的，而乔巴还只是用了一只手，咱就是说这100倍力的含金量。然后就是乔巴在和之国活捉四皇大妈，率领大妈化解兔婉监狱里路飞的困境。后来到了鬼岛，乔巴担任战车长，熟练使用火箭筒摧毁敌方火炮阵地。面对来势汹汹的大妈，乔巴恼了，为大妈吃了一个木柄手榴弹，秒杀四皇。所以虚假的主力需要层层升级去打 BOSS， 而真正的主力动手就打四皇。那草帽团解决不掉的敌人就放心的交给乌索普就好了。萝莉杀手 bug 克星，德岛上击败公认拥有最无解果实能力的砂糖2次。黄金周、佩罗娜、砂糖、宝皇，这些曾经让四小主力吃尽苦头的 bug 萝莉们，危难关头乌索普总是能让人安心。放心，我会出手的。面对四皇，乌索普驾驶着2营长的意大利炮，给大妈怼脸就一炮。看到发怒的大妈，娜美表示算了，不管了。加洛特表示不用管他们吗？那可是大妈呀。然而到了大妈追娜美他们的时候，乌索普则也安心的表示娜美他们不要紧的。所以说什么才是主力？直面四皇时的从容，让伙伴放心的实力，彼此之间信任对方能解决掉一个四皇，这才是主力该有的气魄。娜美也是，路飞击败凯多后荣登四皇宝座，冲到30亿赏金，转眼间却被娜美关在笼子里揍得鼻青脸肿。不管伙伴变得多么强大，娜美总是能以流鹰、霸禅、月步和爱之铁拳重创他们。但在战斗中，娜美却从来不屑于用这些招式战斗。娜美是一个隐藏了自己极为恐怖的实力，只用出1-2成的余力来鞭策伙伴进步，而绝对不会抢风头，剥夺他们成长锻炼机会的草帽团幕后强者。但伙伴们遇到危险时，娜美也会出手，同样是不出手则已，一出手就是打四皇。在草帽团进攻鬼岛门口的鸟居时，伙伴们行云流水的操作非常好，但真正气定神闲的主力，永远是稳坐大军之后的运筹帷幄者。事后他们评价，你们几个干得不错，一般般吧，还行还行。面对伙伴微小的成就，他们内心毫无波澜，但给予了肯定。面对四皇，虚假的主力会说四皇我要揍飞他，结果上来被四皇揍飞，而真正的主力会说四皇没关系的，不管了，结果动起手来一个比一个猛。路飞最没有胜算的几次惨败，练习2年半一路高歌猛进的路飞总是给人一种不管遇到如何强的敌人都不会输的感觉，但其实路飞毫无胜算的惨败还是不少的，就是那种在当时交上第一手的时候就知道完全赢不了的差距。罗克镇遇到烟鬼的时候，这是路飞横扫东海强敌，成为3000万悬赏饭后第一次毫无还手之力的战斗，被烟鬼轻松拿捏。要不是有个好爹，路飞就可以从这里坐着军舰进入伟大航路了，只不过目的地是推进城。路飞在沙漠和老沙一番战的时候，这是路飞从出海到伟大航路一路一波流后切实感受到死亡的一次。当时路飞一顿操作猛如虎，一看伤害 0.5， 因为当时路飞根本摸不到自然系，只能用橡胶大口吞这种招式气一下老沙，而老沙打路飞真的像是碾死一只蚂蚁一样轻松。路飞这一波被老沙的钩子贯穿，被吸进了流沙里，虽然后来被罗宾捞出来了，但当时完全不知道路飞该怎么赢。草帽团遇到青雉的时候，当时也是第一次和海军大将接触，还不知道大将是什么样的存在。草帽团对着下到乔巴的青雉吆五喝六的，结果见过大场面的罗宾看见直接吓瘫了，只有罗宾知道他们遇到了什么级别的对手。青雉当时拥有轻轻松松团灭草帽团的实力，路飞、索隆、山治、罗宾最强4人被瞬间击垮。之前打穿老沙的沙漠金刚刀终结老沙的那一招橡胶暴风雨，算是当时路飞最强的技能了，完全对青雉造不成一丝伤害。可以说青雉最早为大将奠定了强大的压迫感。草帽团香波地逃亡遇到熊的时候，虽然知道熊是要救草帽团，但当时草帽团可都不知道熊和革命军的关系。早在恐怖3帆船，熊就已经展示了恐怖能力，只不过当时索隆舍命扛伤害，一人救全团，什么也没发生过，太过耀眼。绝望中的曙光让人感觉也没有多绝望，但是香波地群岛上以草帽团的视角来看，这是最绝望最无力的一次。因为之前草帽团已经打了一台 PX， 早已精疲力竭。索隆中了黄猿一发激光，乔巴毫不犹豫地吃下3颗兰博球。路飞看着一个个消失的伙伴，自己却无力反抗，撕心裂肺。路飞跪在地上，恶狠狠地瞪着熊的时候，就知道这是多么的绝望。
路飞打麦哲伦的时候，用现在的标准来看，麦哲伦有很多短板，不过称他为地形限制版的大将确实也不为过。因为当时在推进城里，智的路飞还是挺绝望的，要比黑胡子团还有压迫感。路飞就像是被粘在蛛网上扑腾的苍蝇，任其怎么挣扎，最后还是死路一条。黑胡子团和小一万也算是败下阵来，虽然后面路飞借助三哥的能力倒是能反打一下，但麦哲伦开出大招后还是撵着一堆人跑。就那个时候，路飞有10条命打麦哲伦，也丝毫没有胜算。然后是顶上战争的时候，正如青雉对路飞说的，这个舞台对你来说还为时过早。除了白胡子海贼团，路飞在战场上还太过渺小了，被精英中将秒杀，被斯摩格按在地上摩擦。如果说香波地群岛是草帽团最绝望的时候，那顶上战争就是路飞最绝望的时候，一点点感受着艾斯死在自己怀里，心如刀绞，哭到没有意识。也是在这时候，一向不服就干的路飞自责自己很弱小，并且彻底丧失了继续下去的信心。蛋糕岛刺杀大妈失败被追杀的时候，从头到尾不断往里面搭人进去，大妈的血皮都不掉。这么大的万国，层层围堵的包围圈，真的很绝望。而且这应该是草帽团最亏本的一次，虽说是抢回了3质，算是回本，布鲁克又偷了历史正文赚了，但搭进去了波克穆斯，目前生死不明，死了佩德罗和那个大树，结果还是非常惨烈的。后来打卡尔就给人一种打个毛打，2、3、4档全打不过，就算顿悟了预见未来，开出蛇人形态，也只能做到和卡尔打得有来有回。路飞卡尔这种篇章级的大战，最终没有在实力上分出胜负，也算是最特殊的一场战斗了。这一波确实没占到啥便宜。路飞和凯多的一番战，凯多顺手一棒，让人彻底看清了当时路飞和凯多的差距。而且路飞当时还挂着武皇的名号呢，搭配你想当什么王，嘲讽效果拉满。当时就感觉路飞后面要不开挂，接着拿头赢吧。当然以上都是当时完全没有胜算的场面。还有一次是路飞距离死亡最近的一次，那就是巴基大神把路飞摁到水星台上斩首的瞬间，刀刃挥下只剩毫厘之差，路飞即将要脑袋搬家。当时确实绝望，毕竟挣扎也挣扎了，求饶也求饶了，甚至路飞自己都认命了。这个时候那只能靠背景了。每一次成长都伴随着绝望的挫折，路飞经历了很多。不过这些战斗虽然没有胜算，但大多时候路飞都因为各种各样的原因保全了性命。路飞表示，背景可以不用，但不能没有。没有胜算的时候，背景起码是可以救命的。海贼王里的0到 N 刀流，俗话说1寸长1寸强，作为剑士，那每多一把刀是不是也会强上1分呢？虽然倒也未必，但海贼王里对多刀流似乎有一种执念，因为细数一下多刀流剑士，发现从0到 N 还真的都全。首先是0刀流，也就是无刀流，由索隆开创，心中一有刀剑，万物皆可化刃，无需名刀，只需双手握拳，双拳化刀，卷起一股强大的气流，卷飞敌人。2年前是普通版本，2年后升级为双拳附着武装色，威力更加强大。然后是1到3刀流，索隆自然也是在这个名单中。1刀流大有人在，毕竟是最主流的一派，而且世界第一大剑豪鹰眼、红发香克斯、海贼王罗杰、王父雷利等等，这些大海上顶尖的强者大多都是。只不过鹰眼还有一把挂脖小刀，在这里面属于是嘲讽拉满。2刀流里面也不乏有顶级剑士，天宇羽斩和炎魔的原主人光月玉田，使用2把西洋刀的花剑比斯塔，拥有鹰石和木窟2把名刀的金狮子等等。到3刀流的话就属于是另类了，毕竟索隆的用刀方式足够特殊，嘴里还要咬一把刀，光是这种咬合力一般人也是模仿不来。但会用3刀流的可不止索隆，还有鹰眼家门口的那帮狒狒。狒狒能够模仿人类的剑技，所以没过多久，狒狒就学会了索隆的技能永鬼永爪和龙卷风，而且还学得有模有样。索隆表示他说的可都是我的词儿啊，这着实让索隆有点子慌。4刀流卡库，这是卡库自己发明的，标准版的卡库就是2刀流，不过卡库最精通的就是各式各样的拦脚，双手用刀的时候也能同时用出6式拦脚，仿佛是4刀利刃向敌人发动攻击，所以卡库自称这是4刀流。多1刀流未必会比少1刀流强，但长颈鹿形态下的卡库这一波是真的搞笑。5刀流还是索隆，脑洞大开的路飞想把索隆从3刀流改造成5刀流，路飞觉得这样会更帅更强，所以路飞、乔巴、乌索普欢乐3人组纷纷提出改造方案。首先是乔巴设计的5刀流，这样的话确实是身上有5把刀，但也迎来了索隆的吐槽，这样似乎只能原地输出，不够灵活。然后是乌索普的设计方案，在3刀流的基础上头上又绑了2把刀，我操，别说乌索普就是靠谱，这乍一看还挺合理的，看起来很强，实在不行还能拿头顶人。最后是路飞的设计方案，索隆直接是嘴里咬3把，胳膊上扛2把，还非常贴心的给索隆装了弗兰奇制造的履带，索隆空出来的2只手只需要握拳冲锋就可以。好家伙，5把刀2只手，硬是1把刀没往手里拿是吧？这么奇葩的设计也只有路飞的脑回路能想出来。横冲直撞的5刀流机器人索隆，这非常的路飞。6刀流小巴，一般章鱼是有8只触手，只因为小巴是章鱼鱼人，所以下半身分掉了2条腿，剩下的6只手就是6刀流。6刀流的小巴，这里还有一个非常经典的伏笔，就是小巴用6刀流的时候说过，他是鱼人岛上除了一个人之外最强的剑士，而那个后来登场的鱼人岛最强剑士就是8刀流的暴藏了。小巴说这句话的时候是84话，暴藏登场是610话，跨越500多话的伏笔，真的牛逼。比小巴多2刀是由于暴藏是章鱼人鱼，下半身6只触手外加2只手可以使用8刀流，但不管是6刀流还是8刀流，这俩鱼人岛第一、第二强的剑士都是败于索隆的3刀流之下。7刀流和8刀流，屠魔令5中将之一的鬼蜘蛛，这哥们儿长得很凶，做事凶狠麻利，让人印象挺深刻的。而他最拿手的就是用生命归还控制头发，变换出很多灵活的触手。
鬼蜘蛛标配版也是双刀流，但通过生命归还可以变成8刀流。不过这样看的话，它也不限于8刀流，可以是7刀流，也可以是6刀流，只要是头发足够多，还可以支配更多把刀。所以鬼蜘蛛最怕的应该就是自己哪天头秃了。9刀流还是索隆，受尽苦难而不厌，此乃修罗之道，杀气置换，超越极限的一招。目前索隆的9刀流有4款，分别是遗物银、魔九闪、穿威和拔剑王者系。虽然不多，但9刀流依然是现在索隆最强的技能之一。至于这4个哪个最强，根据索隆以往名字越长技能越强的规律，自然是13个字的鬼泣9刀流阿修罗拔剑王者系。另外，阎王3刀龙130情飞龙市集和3刀流奥义1大3000大千世界都是13个字。10刀流百击克洛，克洛的武器叫10刃猫爪，由于刀片的长度近似于刀剑，可以看作是特殊的10刀流。配合无声部，在 SBS 里表示这个招式和60T 不相上下，然后进行无差别斩杀。N 刀流千手克利架，正如他的绰号千手，克利架可以给饼干士兵复制出多只手臂，而且克利架能做出大量这种饼干士兵，并给他们复制出自己的名剑椒盐卷饼。双拳难敌4手，这就是千手克利架的 N 刀流。只不过前摇太长，遇到强的直接被秒。目前来看，还是索隆的5刀流最强，3种形态自由切换。乔巴款主打防御，乌索普款主打攻击，路飞款主打速度，再配合一句骂人的3刀流，谁见了能不怕？关于草帽一伙的那些日常小信息，每次看草帽团的日常生活都会有一种放松惬意的感觉。不过一些信息没办法在剧情里展现，往往会在 SBS 专栏里对其进行补充。从生活起居到体能酒量，堪称是包罗万象。这些小信息都非常有趣且离谱。首先是一些排名，草帽一伙50米短跑排名，这个应该是不能用飞，只能用腿跑。第1名是布鲁克，早在布鲁克初次登场的时候就展示了轻功水上漂的特殊能力，确实很快，因为布鲁克只有一把骨头，体重足够轻。第2名山治，应该也没什么意外，毕竟山治主打踢技，腿上功夫了得，爆发力强悍。第3名路飞，一路上路飞也没少跑步，尤其是顶上战争，属性台一直看得见，却感觉路飞跑了个马拉松。虽然路飞短跑第3名，但长跑肯定第1。第4名乔巴，短跑上乔巴本来就有物种优势，下面还补充到乔巴开启脚力强化的话会跑得很快。第5名索隆，尾田表示索隆短跑方面的爆发力可以排到前3名，为什么最终会沦落到第5名，下面也有说。索隆跑50米的话会跑出赛道，而这也说明索隆才是最牛逼的，因为索隆在跑出赛道的前提下跑回来还能是第5名。乌索普和娜美好闺蜜组合分列第6名和第7名。作为胆小组成员，虽然在战场上没少跑，不过最后似乎在草帽团里好像还是属于下游水准。第8名罗宾，这种拼爆发力的游戏似乎成了罗宾为数不多的短板。当然如果搞一个无规则跑步的话，罗宾的花花果实最不怕的就是速度，那就无解了。第9名弗兰奇，尾田说因为弗兰奇很重所以跑不快，以前弗兰奇是最后1名，但后来加了慎平的信息，慎平才是最后1名。慎平在海里毫无疑问是最快的，不过在陆地上慎平最慢，主要是他那双踏拉板看样子确实跑不快。草帽一伙的酒量排名，在威士忌山峰，索隆娜美和人家拼酒量，喝倒一片横扫全场。索隆是无酒不欢，娜美的酒量和他的长相真是也不成正比，而慎平才是草帽团里最能喝的。看来索隆这下子有对手了。第4名弗兰奇，弗兰奇一个喝可乐的，没想到他酒量也还不错。第5名山治，山治平时应该更多的是喝红酒，其他的都算不胜酒力的。最喜欢开宴会的路飞并不太喜欢喝酒，路飞其实是典型的被饭量耽误了酒量。乔巴小宝贝儿果然是最不能喝的。草帽一伙的吐槽次数排名，在前80卷里，乌索普和娜美的吐槽次数无情霸榜前2名，尤其是乌索普的458次，远远甩开其他人。现在都109卷了，他俩估计还是前2。索隆和山治分列3、4名，而且非常接近，看来他俩通常是一人一嘴互相开炮。罗宾虽然只有寥寥16次，但罗宾的吐槽往往是一针见血，非常有杀伤力。草帽一伙的洗澡频率，路飞、索隆、布鲁克是1周1次，布鲁克只有骨头，这个频率也没啥问题。路飞、索隆看似不爱洗澡，但他俩平时一个负责掉水里面，一个负责下水捞人，其实算上的话洗的也很频繁。乌索普、乔巴、弗兰奇这一组3天1次，而每天洗澡的除了娜美和罗宾，还有山治。平时山治大部分时间都待在油烟房里，但爱干净的王子依然每天都能打扮得潇洒利落。慎平作为渔人，一天洗8回澡都不奇怪。有时候男生们会举办洗澡大会，当然主要是为了玩闹。乔巴相比女生们的洗澡邀请，更喜欢参加男生的洗澡大会。草帽一伙各自擅长的料理，除了山治，其实其他人都会做饭，只不过厨艺就有369等了。路飞、索隆擅长生肉拼盘和生鱼片，在慎平的补充信息里，慎平也是擅长生鱼片。好家伙，能吃生食的这哥仨，其实跟会不会做饭关系不大了。下面补充说，会做像样的料理的人有娜美、乌索普和罗宾3个人，其他的人只会简单的切烤和混合而已。当然吃娜美做的饭，那也要亲伙伴明算账的。山治作为厨子，所有的菜都会做，最拿手的就是海鲜类料理。草帽一伙擅长理发的人，之前有一期 SBS 说过，在航海途中，草帽一伙的头发长长了，都是怎么剪的？一般都是乌索普和罗宾用灵巧的手给伙伴们剪头发，罗宾剪头发的效率一定无敌。后面还补充了山治，在草帽一伙不当海贼会从事什么职业里面，山治的职业正是理发师。在一期草帽一伙理发的扉页里面，山治和乌索普腰间还佩戴着专业齐全的理发工具，很是契合这个设定。草帽一伙如果是一个家庭，船员分别都是什么定位？
弗兰奇是父亲，小混混；罗宾是母亲，索隆是长子，娜美是长女，山治是次子，不良少年，乌索普是三男，路飞是四男，乔巴是最小的老莫，布鲁克应该就是爷爷了。不过在后面慎平的补充信息里，慎平来了，慎平就父亲了，而弗兰奇则成了变态老太婆。弗兰奇的新定位属实是离谱。草帽一伙身上的味道，他们的味道基本上都是对应他们的喜好和平时接触最多的东西的味道。后面又补充了弗兰奇是可乐的味道，布鲁克是红茶的味道，以及慎平是大海的味道。不过只有乔巴很特殊，估计乔巴身上是很多味道的混合，毕竟他们都很喜欢抱乔巴。草帽一伙喜欢吃冰的人，这个问题着实很奇葩，但尾田还是认真回答了。草帽一伙爱吃冰的还是比较多的，算上慎平有6个喜欢吃冰的。草帽一伙怎么上厕所？在草帽团的日常航海中，这是一个无法回避的问题，一般是在甲板上直接开个洞，在那里释放，洞会通向海里。美丽号和桑尼号都有厕所，桑尼号上有2个，就在甲板扶梯下面一边一个。当然对于船上的男生们有没有厕所无所谓，因为他们会直接拉进海里。弗兰奇平时怎么睡觉？2年后进一步变态的弗兰奇，由于肩膀变得巨大，这样睡觉的话看起来会非常不舒服。尾田表示这完全不需要担心，弗兰奇的背部可以释放出一个叫弗兰奇空气垫的软垫，这样不管在哪儿都能随时随地的舒服的睡觉。弗兰奇总少不了这种离谱但又实用的小工具，这看起来方便惬意，确实不错。慎平的作息时间，草帽一伙每个人都有自己的作息时间，慎平加入后也补充上了。慎平是凌晨3点睡，早晨9点起。这样看的话，草帽团在大海上真的是安全感满满。深夜有慎平和索隆，凌晨山治接班，随时醒来的路飞灵活补位，最能打的4个人安排的非常完美。对于这些出现在 SBS 里的信息，尾田一向表示不看也无所谓，虽然对剧情不会产生影响，但总觉得越看越好玩，是草帽一伙日常生活中非常有意思的一部分。路飞最大的安全感来自黄猿，黄猿在战场上一共和路飞相遇了6次，结果6次路飞全跑了。只要有黄猿出现的地方，战局都会变得微妙。蒙奇蒂黄猿带来的安全感真真切切。在香波地群岛，黄猿首次登场，也是他和路飞的第一次见面，一套操作惊为天人，遇到草帽团直接放倒了索隆。正当大家觉得这老爷子是个狠人的时候，黄老爷子硬是抬了半截的腿也没踩下去。索隆总觉得自己的后背咋这么舒服呢？一看海军大将正给自己踩背呢，是吧？何为安全感？那就是黄猿腿都抬酸了，也要等雷利。当熊挨个把草帽一伙拍飞之后，黄猿仿佛就是心里的石头终于落地，大外甥安全撤离，我这个舅舅也可以安心下班了。当然路飞跑了，超新星一个没抓，黄猿抓了500个小海贼回去交差，不管抓的谁，反正活我已经干了。没过多久，到了顶上战争，路飞出乎海军的意料降临战场，黄猿其实也有点慌，笑眯眯的嘴上跟战国说，我可以把他们全干掉吗？心里其实想说，不省心的大外甥，让老夫来保你吧。安全感就是黄猿担心路飞跑得太快，被高战力集火，3番5次的把路飞往最安全的地方踢，一脚踢给白胡子，一脚踢给慎平。在路飞直面3大将的时候，黄猿一看坏了，赤犬在呢，所以黄猿这会儿又不是抬腿半级的状态了，而是一马当先的秒闪到路飞面前，将其踢进废墟，一波操作安全感满满。黄猿的操作完全是根据路飞的涉险程度而变化的，打别人的时候，黄猿放的技能果断、快速、精准一气呵成；打路飞的时候，黄猿吃着最快的果实，放着最慢的技能，瞄边、空大、断技能、百步穿杨射钥匙的毛病就全来了。最后黄猿在8尺瞄边玉的饱和打击中，配合顶级见闻色保路飞逃出战场。当然打甲醛的战国、老演员的卡普、消极比赛的青雉也功不可没。晋级赛5排只有赤犬最后在风中沉没。2年后的剧场版 Z， 黄猿再次潇洒出动，而这里面打泽法也堪称是黄猿最认真的一场战斗，但黄猿的操作就很迷。最后时刻草帽团才刚刚起航，精疲力竭的泽法已经被青雉的兵强给困住，黄猿有足够的状态去分兵围堵草帽团，然而黄老爷子却前所未见的集火已经是强弩之末的泽法，草帽团则毫无阻拦的全身而退，这就不得不感慨黄猿的良苦用心了。安全感就是黄猿唯一一次用不瞄边的8尺瞄边玉疯狂轰击泽法，是为了吸引全体海军的注意力，保路飞撤退。为此黄猿不惜毫不留情的痛打恩师。在狂热行动里，海军发动了屠魔令，黄猿在最后率领大批海军围堵突围的一众海贼，高高跳起，朝着路飞他们放了一个8尺琼勾玉。索隆山治猝不及防，路飞则表示不慌，老舅的瞄边玉来了，这把稳了。果然黄猿被萨博一招火拳给断大了，所以黄猿放大真的很有安全感。此时的萨博就像当时的雷利，和黄猿默契无间。海军在最后时刻终止了屠魔令，黄猿一看是台阶，赶紧下了，内心则表示还好终止了，不然真的不知道该怎么演了，每次都演得这么极限。到了 Red 剧场版，黄猿又来了，这一次黄猿的战绩是投降2次，打卡下班1次。最后的时候，草帽团都昏睡在一座岛礁上，暂时没有战斗力，2个大将和一众海军将领对付红发团也不是不能打。那何为安全感？就是黄猿一看红发都急了，大外甥也睡得正香，又有台阶下，那就打卡下班吧。现在到了弹头岛，起初由于是有萨坦圣跟着，黄猿表示这把有人盯，确实不好演。为了给自己之后的操作做铺垫，黄猿一套丝滑连招击败战逃丸，好像在说老土星看好了，我可是全力在打架，绝没有划水。结果黄猿跟路飞过了几招之后，黄猿直接就掩面倒地，而这个节点也是尼卡路飞的虚弱期，黄猿还真会挑时候。萨坦吐槽黄猿工作进度缓慢，
不得不自己变身上阵了。黄猿一看土星都玩真的了，大外甥有危险，黄猿还得爬起来接着演。期间黄猿还对草帽团说了一些很微妙的话，听起来二舅还真是关心他们的成长。期间黄猿还不忘在土星面前展露这种状态，好像在说你看我都负伤了，给土星都整无语了。其实黄猿想说这把高端局真他妈难演，我是不太想打了。之后黄猿和萨坦被路飞印度飞饼扔到了军舰上，黄猿第二次掩面倒地，快看我倒下了，我不行了。黄猿每次都掩面，他怕自己会忍不住笑出来。总之这下老舅终于可以休息一下了。虽然现在路飞还没跑出弹头岛，不过只要有黄猿在，路飞第6次在有黄猿的地方跑了也并不奇怪。现在只要有黄猿出现，那就感觉这把路飞稳了，这就是满满的安全感。草帽一伙在团战中的对位模式，众所周知尾田是对称狂魔，所以通常团战中最终的对位情况会根据资历、实力和职业来定位对手。不过草帽团打过这么多团战，对位模式还是有很多变化的。在对战阿龙海贼团的时候，草帽团的对位模式趋于成熟，期间伙伴们有大量的协助和掩护，然后分别交战于阿龙的3大干部：索隆对位剑士小八，山治对位鱼人空手道，乌索普对位接吻鱼。接吻鱼的攻击方式是吐水弹，相当于狙击手，所以不难发现他们的战斗方式都非常匹配。而路飞则对战 BOSS 阿龙，这种对位模式在阿拉巴斯坦算是固定了下来，而且人数更多，交锋更激烈。主要战力方面，路飞对位老沙，索隆对位 Mr. One， 山治对位小冯，3大主力对上敌人的1、2、3号人物，基本上成了约定俗成的规矩。男人打男人，女人打女人。娜美则是对位 Mr. One 的搭档双手指。娜美当时实力还差点，再加上克服了各种障碍，能打败大干部的搭档，娜美已经做得非常好了。3和黄金周这一组，5和情人节这一组，算是在小花园就被解决了，所以单挑的单挑，双打的双打。4和鼹鼠这一组就交给了乌索普和乔巴双人组。到了空岛，情况就有很大不一样了。艾尼路中途虽然遭到了一些挑战者，但 BOSS 最后留给路飞，不用多说。主要是4大神官，4神官谁强谁弱，看他们掌管的关卡生存率就知道。0%的欧姆最强，由索隆对位；10%的沙德利第2，由山治对位；30%的修罗第3，由山迪亚的瓦帕对位；50%的盖达兹第4，由乔巴对位。索隆山治依然是左右手的存在没变，而瓦帕作为山迪亚队长，乔巴也还没好好单挑过，所以他们确实需要比较强的对手来垫一下。到了司法岛，根据实力对位的模式更加明显，因为有了倒立值这个东西。陆奇倒立值远远甩开其他人，由路飞对位。卡库和加布拉虽然分列2、3，但倒立值仅相差20点。虽然尾田从来不会直接明说，但不止一次用这种类似的方法强调了索隆山治是什么样的存在。老斯布鲁诺算给路飞买一赠一了。乔巴对位卫曲，弗兰奇对位猫头鹰，娜美对位卡利法。除了乔巴最后怒摘50倍利赏金，罗宾则很早就有了7900万赏金，其他人的赏金都和这一次的战斗表现比较吻合。恐怖3帆船属于海贼王里比较独特的篇章，不仅是风格，还有就是战斗模式挺有意思。莫利亚的3大干部，霍普巴克对位乔巴，属于无良医生和良心医生的对决；佩罗娜对位乌索普，属于 bug 萝莉和萝莉 bug 杀手的对决；阿布萨罗姆对位山治，属于霸占梦想和追逐梦想的对决。索隆则是被佩罗娜整得没脾气，后面去刷了龙马秋水的副本，以及参加了草帽团群殴路飞版奥兹的副本。草帽团一起群殴一个敌人，实属罕见，这不得不怀疑这是对船长的私人恩怨。2年后，草帽团满血复活，王者归来，在愚人岛每个伙伴都可以分到一个敌人干部。愚人岛的战斗其实更像是草帽团练兵和展示2年修炼成果的地方。新愚人海贼团就是草帽团的经验包，而主力们对位的敌人还是相对强一些的。山治和慎平是一起击败了棉金剑，索隆对位暴藏，路飞打 BOSS。相比其他篇章，愚人岛的对位看点并不多，敌人有点菜。而进入新世界，也就是从冰火岛开始，因为参战势力开始变多了，事件更复杂了，很多敌人要分配出去，所以草帽团的对位模式发生了很大变化。冰火岛的大小 BOSS， 路飞对位凯撒一如既往，维尔哥则是垫给了罗，索隆对位雪女。山治没捞到什么正经的战斗，去打野和指挥海军了。草帽团其他伙伴更是只能打打下手的存在。不过娜美和乌索普在最后高光了一下，抓住了想要逃去德岛的凯撒、巴法罗和 Baby5， 能感觉到冰火岛以及后面德岛罗的重要性甚至高于索隆和山治，也算是结盟福利期了。然后就德岛，如果看战斗的话，德岛和蛋糕岛是一个整体，除了路飞连轴转，其他伙伴打过德岛的蛋糕岛休息，没怎么打德岛的蛋糕岛上。蛋糕岛的战斗和以前也不同，因为有大妈这个四皇在，战力太超前了，对位单挑谁也解决不了，可以看作是一个主线一个副本。主线就是路飞打卡二，大妈这个副本谁来都能刷2下。布鲁克、娜美、乔巴、慎平轮番上阵。山治虽然陆续对上了一些干部，但是到蛋糕岛结束，山治也已经很久都没有正儿八经的对位敌人了。直到和之国，草帽团时隔好久终于大集合了，鬼岛上全员出击。由于规模很大，势力众多，一开始打得混乱，后面的对位逐渐明朗。路飞艰难中对位凯多，索隆对位晋，山治对位奎因，慎平对位六子里赏金最高的福斯福，罗宾对位第2高的黑玛利亚，布鲁克给罗宾打辅助，弗兰奇对位第3高的提姆，娜美乌索普闺蜜组合对上润提佩吉万的姐弟组合，乔巴作为全场奶妈，期间倒也和奎因对战了一会儿。鬼岛一战可以说又回到了熟悉的草帽团对位模式。现在到了弹头岛，弹头岛倒是一直都在打，只不过打得比较零碎。目前为止差不多分出高下的对位，路飞把二舅消耗的差不多了，索隆则是击败了陆奇。
现在五老星已经齐聚，形态也明确了，接下来就看怎么分配给四大主力了。索隆可能会对上用刀的马古，以金针天是只巨鸟会飞，山治可能会去，能控制雨水的风息交给慎平。巨人族俩大哥现在已经和沙虫纠缠上了，路飞可能会继续和牛鬼交战，各自单挑且完胜是不太可能的，但只要能拖到贝加朋克讲完话撤退，这波团战就算是不亏了。现在草帽团的主流打法基本上就是先是在状况频出的状态下一波混战，自由切磋，等局势稳定之后再挑最适合的对手去对位，归根结底依旧主打一个对称。海贼王里那些拥有高颜值的恶魔果实，自然生长的恶魔果实不仅非常难吃，没有果实图鉴还得当是开盲盒。不过很多恶魔果实因为外观长得还挺酷炫的，感觉就算不吃摆在那里都很赏心悦目。首先就是一些高颜值的恶魔果实，烧烧果实使用者艾斯萨博。虽然烧烧果实现在已经沦落到狗都不吃，但不得不说烧烧果实外形还挺帅的。果实身上有火焰形状果皮和恶魔果实标志性的螺旋花纹，外观形似凤梨或者火龙果，非常有辨识度。外观与之相似的还有黑胡子的暗暗果实。花花果实使用者罗宾。花花果实外观呈粉红色，花瓣一样的果皮层层叠叠，中正有序，有一种对称的美感。花花果实漂亮还因为它跟其他果实的外形不一样，其他的果实大多是瓜果蔬菜，花花果实实如其名，酷似一种天竺牡丹的花。响雷果实使用者艾尼路，外观是一只黄色的西洋梨，表面布满闪电形状的荆棘，果实顶端的果柄也是如此独特的炫酷，只不过不削皮的话，这一口下去可能会扎嘴。与之相似的还有基德的雌雌果实，雌雌果实是一串铁灰色的葡萄，果皮上也有雷电般的尖刺，从果柄上延展下来的藤蔓将颗颗果实聚合在一起。手术果实使用者罗，手术果实不像其他果实花里胡哨，就是一颗大红心，也是最简单美好的形状。手术果实外观像是相思果或者草莓，目前已知海贼王里明码标价最贵的一颗果实50亿贝利，所以罗现在的身价还是负的，赏金负20亿。咯咯果实使用者乌塔，咯咯果实主体为粉红色的哈密瓜，外面有4色套环包裹，视觉上有一种五线谱的感觉，包括果柄的叶子也是一个大大的音符形状，整体来说非常可爱。炸炸果实使用者 Mr. Five， 炸炸果实外形是一个炸弹苹果，果柄是一根很像引人的引线，果实没有花里胡哨的果皮，螺旋纹路比较扁平，通体为黑紫色，造型简约醒目。烟雾果实使用者斯摩格，烟雾果实的果皮也很有层次感，加上标志性的花纹，就仿佛是云朵或者滚滚浓雾，所以看起来也很像一颗卷心菜。而烟雾果实整体为银白色，金属质感非常独特。莹莹果实使用者莫利亚，莹莹果实是由多片叶子包裹的哈密瓜，果实主体为黑色，表面有金黄色的花纹，由于有很多叶子点缀，莹莹果实的外观元素有很多绿色，看起来是不是有点太健康了？甜甜果实使用者女帝，甜甜果实的外观更为独特，由于是樱桃，所以和其他单一果实不一样，而是红色和紫色一对儿，除了表面有心形的螺旋花纹，果柄连接处也是心形的，成双成对，心心相印，这非常的甜甜果实。与其相似的还有佩罗娜的幽灵果实，是一把香蕉，每根香蕉都像是头顶上有着螺旋花纹的小幽灵，形象上也非常契合佩罗娜的能力，看起来也是很可爱的。饼干果实使用者克利架，克利架不管是名字还是它的果实，都能让人联想到吃的，而饼干果实与其说是果实，更像零食，表皮很像是饼干拼起来的，纹路和其他的果实相对复杂的纹路也不一样，更像是拉面里的名门卷。鱼果实青龙形态，使用者凯多，鱼果实是一颗水蓝色的椰子，表面有着像是鳞片一样的果皮，有2根犄角一样的果柄，很像是一对龙角。合体果实使用者巴雷特，合体果实呈蓝黑色，表面上有不同形状的凸起物，这些凸起物上长了很多山治的眉毛。相比以上这些造型酷炫或者可爱的果实，还有一些果实怎么说呢，倒也不是不好看，就有种奇奇怪怪的观感。比如花花果实使用者亚尔丽塔，花花果实是一颗水蜜桃，表面异常光滑剔透，布满纹路，其实很像是脑花，但更有一种蜜桃臀的即视感，越看越觉得有点羞耻。说是颜值担当，倒更像是果实里的身材担当。莎莎果实使用者老沙，莎莎果实是一株仙人球，这颗果实看起来不光是有发型，两边的凸起还像2只小手，还怪可爱的。不过看来吃这颗果实的时候得削皮吧。人人果实老百姓形态，使用者乔巴，一颗红头小蘑菇，果柄顶端也是蘑菇形状。其实乔巴的果实乍一看还挺可爱的，但是这东西不能细看，越看越觉得这和花花果实是一对儿，反正就是不能多看。诺诺果实使用者卡塔库利，诺诺果实整体为糯米的乳白色，由于具备一定的软糯流体效果，下面好像还会沉积出来一个类似底座的部分，呈上宽下窄的葫芦形状，也像个奖杯。不过恶魔果实的外观和强弱也没啥关系，诺诺果实虽然外观上并不是最帅的，但在卡2手里也是个极品果实了。还有路飞的尼卡果实，其实外观上也很低调，但这颗果实却称得上是海贼王里最有逼格的果实了。草帽海贼团4次装备升级历程，开局一个桶，装备全靠捡，大概就是草帽团主打的一个核心升级了。话虽如此，不过草帽团每次爆装备都有非常合适的契机，都是他们应得的，而且有非常集中的爆发期，可以分为4个阶段。第一个爆发期，东海到阿拉巴斯坦期间，首先草帽团拥有了能驰骋远洋的海贼船梅利号，可雅为感谢草帽团而赠送的礼物，起码让草帽团有了一个比较坚固舒适的家了。虽说船也是装备，但梅利号更是陪伴草帽团走过了很多地方的伙伴。索隆这边在罗格镇有了3代鬼彻和血走2把名刀，
虽然一把是妖刀快刀，一把是凉快刀50弓，品阶不是很高，不过三代鬼彻和索隆双向奔赴至今还在用，含金量早已不再是当初被扔在5万倍力剑筒里的级别了。在到达阿拉巴斯坦之前，娜美有了乌索普给的天后棒，这已经算是换装备了，因为娜美最开始用的是一根普通棍子，只不过天后棒的初始功能压根不是战斗装备，也不知道是乌索普太有才，还是娜美太机智，天后棒首战告捷，还是击败了老沙一个比较强的干部双手指。在这里，路飞也更新了他的装备，没错，就是那双后来和尼卡果实日月同辉的无上大拖鞋。之前的一双被老沙给杀化了，现在的这一双一路上血战 CP9，怒帅气无海，直面3大将迎击百兽王，未来海贼王的拖鞋早已是有市无价。然后是第二个爆发期，水之都到恐怖3人帆船，这个阶段有太多的得与失，草帽团在艰难中成长，承接了空岛的收获。乌索普用空岛贝帮娜美更新了天后棒 2.0， 被娜美称之为乌索普的遗作。天后棒 2.0 的技能更加丰富，娜美也是用的更加得心应手了，击败了 CP9 卡利法。在司法岛法院楼顶，狙击王和他的大型弹弓都闪亮登场，火鸟星烧穿政府旗帜的那一波简直帅到炸裂。直到恐怖3人帆船，这套用空岛贝强化的弹弓兜才有了细致的功能介绍，可以利用不同的贝打出不同的攻击效果，甚至改变弹道轨迹。在这里，索隆的装备也有一波大升级。司法岛一战，索隆损失了血走，但和龙马切磋后获赠黑刀秋水，位列大快刀21弓，而且已经被淬炼为黑刀，属性已经被点满，算得上一件极品装备了。而这个阶段最大件的换代就是海贼船了，梅利号完成了他的使命，取而代之的是桑尼号，继续承载草帽团前行。桑尼号空间布局更加细致，武器更强大，船体更坚固，舒适度上堪称是一座智能豪华的海上大别墅。水之都司法岛不仅是装备升级的高峰，草帽一伙的战斗技能也是全面升级，路飞的2-3档，索隆的9刀流，山治的恶魔风脚等等，伙伴之间互相救赎、信任与成长，所以司法岛篇也不愧是最封神的一个篇章了。之后草帽团迎来了第3波装备升级的爆发期，那就是2年修炼期间，熊将草帽一伙拍到了他们各自最适合的岛屿，为了完成约定各自变强。2年后，草帽团带着他们的强化装备逐个亮相，娜美利用小空岛的气象科学更新到天后棒 3.0 魔法天后棒，没有了储存空岛贝的槽，天后棒变得更加简约，但功能上都得到了全面加强，技能变得更加丰富，攻击范围也更大。乌索普带来了通体为黑色的弹弓黑兜，乌索普的战斗方式也有了巨大变化，可调节的变大变小的弓架，奇特诡异的植物，从弹药到弹弓，可以说真的是一套有生命的武器。乔巴的兰波球2年期间也进行了升级，多了一个变化节点柔力强化，并且吃一个兰波球就可以进入暴走状态，而且不再是无意识，可以自由操控3分钟。除了暴走状态，其他形态都不需要吃兰波球，并且时间无限，是很大的一次升级。布鲁克的全新的拐杖剑丧魂剑由长手族冶炼，虽然外观没有太大变化，但更锐利更强大。配合黄泉果实，布鲁克还可以引入附上黄泉寒气当冰冻果实用，尤其是和之国一招冰冻滑行，轻质看见直呼卧槽。弗兰奇则是迎来了装备大升级，不光是把自己给大刀客服的改造了，身上的武器变多了，同时弗兰奇拥有了黑犀牛摩托和弯龙坦克这么炫酷的装备，合体在一起就威武霸气的弗兰奇将军。这些装备升级的成果2年后一件一件展示出来，可是让草帽团欢乐3人组惊喜不断了很久。草帽团的第4波装备升级高峰主要是在丹高岛到和之国这个阶段，往前一点在佐乌的时候，娜美拿到了由乌索普和弗兰奇合力改造的天后棒 4.0 魔法天后棒加强版，这时候天后棒本身就已经很成熟了，所以技能上升级力度并不大，不过像是海市蜃楼、雷云杖这些技能都得到了快捷施法和伤害增强的加强，主要是增加了伸缩功能，外观上也更适合娜美。在蛋糕岛，娜美还喜提了另一件极品装备，那就是雷云宙斯，装备强化程度非常可观，一直纠缠到和之国，最后融合了宙斯的魔法天后棒人工智能版横空出世，威力更强，自动追踪，算得上一件神装了。在和之国之前，乔巴在凯撒的帮助下再一次升级了兰波球，服用后可以将暴走状态从3分钟延长到30分钟，不过相应的副作用也增大了。山治平时用的装备就是菜刀和无上大黑鞋，不过蛋糕岛山治又获得了吉尔玛隐形黑战斗服，实力提升怎么样先不说，起码迷弟收了不少。这件装备已经被山治踩爆了，但被战斗服激发血统因子后，山治不光是融合了这件装备，而且比穿上战斗服更加强大，也算是装备的一次升级了。索隆在和之国被偷走了秋水，但换来了新装备炎魔，至于说值不值，感觉还是值得的，毕竟2把刀品阶一样是大快刀21弓，但秋水的属性基本都点满了，炎魔尚未淬炼成黑刀，还有很大的提升空间，而且炎魔和3代鬼彻都是傲娇的妖刀，只会认可能征服他们的主人，还是非常适合索隆自己去开发的。路飞在这里甚至都升级了2代鬼彻，只不过是体验卡，很快就被收回了。一路下来，草帽团经历了几次装备升级后，现在他们的装备已经非常奢华了，主要是他们还没怎么花钱，即便是最昂贵的桑尼号算是2亿倍利吧，那也远远低于实际成本价，不愧是凭本事一路捡装备的最佳典范。海贼王里那些超帅的 T 技姿态，要说最有观赏性的技能 T 技必然要有，毕竟漂亮的 T 技可以让身体姿态极致舒展，大开大合之间又感觉很有力道，再加上如果有一双大长腿，那画面肯定美如画。一直觉得黄猿的 T 技非常之帅，
黄猿的气质绝对算得上潇洒飘逸，这甚至让他的长相都越看越顺眼了。踢得好看，这主要还是多亏了黄猿的体态，身上总是展露出一种吊儿郎当的从容。黄猿的踢技姿势通常变幻莫测，不固定，但并不影响那一脚一脚的干净利落，行云流水，非常舒展，一脚一个超新星。而且由于很多架打得都过于轻松，黄猿还习惯把双手插在兜里，加上飘逸的披风，堪称是海贼王里打架姿势最拽第一人。就连被路飞给扔出弹头岛的时候，黄猿居然还双手抱胸贴海飞行，风骚且优雅，还得是二舅。马尔科的踢技，不死鸟果实的小马哥主要是靠踢技输出，毕竟一波猛冲，然后一个加速飞踢过去，连大将都难顶。尤其是踢黄猿的倒挂和踢青雉的一记空中转身后踢，体态非常帅。只不过踢的黄猿拆家，青雉掉线，两位大将多少有点演了，但这两脚也属实到位。最帅的当属是马尔科一挑二进和鬼印，先是一招青岩焰把剑给压住，接着就是一记翻滚西踢跟上，这一套属实把剑打得有点懵。踢魁印的时候也是一记飞踢，但和青雉那一次不一样，这是找形态的踢技。这招名叫鹤爪的踢技，可是把魁印给踢得不轻。一波压制后，马尔科摆出一个 pose 表示，踢得帅不是重点，重点是马哥我打的竟是些高端局。萨博的踢技也很帅，虽然萨博平时不大用腿，但是获得烧烧果实之前，萨博有多年体术基础，腿上功夫肯定也不差。最帅的就是巴杰斯偷袭虚弱期的路飞的时候，萨博冲出来保护路飞的那一脚，这空中一字马简直太帅了。这一脚踢出了腿长1.8米的气势，而且踢完之后还有一个身体回旋的动作，这也太舒展了，然后稳稳落地。萨博这一脚很可以，直接把巴杰斯给踢懵逼了，被萨博用水管指在地上。女性角色里面也有精通踢技的，雷九、卡利法还有那个海军中将朵尔看起来挺会的，而女帝算是最有代表性的一个。女帝的踢技特点兼具观赏性和力道，而且还能配合果实能力石化。女帝的招牌清场踢技和山治的那一招宴会桌旋转踢很像，不过因为女帝经常穿旗袍，当这双大长腿从开叉处露出来的时候，就已经从视觉上把敌人给秒杀了，再加上飘逸的长发，这观赏性自然是独树一帜的。而女帝的单体踢技主打一个高跟鞋的尖锐凶狠，而且女帝在大长腿踢出的同时，有时候会有双手朝后爆发的姿势，这就显得女帝的踢姿更加妖娆美艳了。当然，如果想让女帝的踢姿更凶一点，必然还要加上路飞的 buff， 此时女帝就会变成为爱冲锋的纯爱战士，一招大方向脚去单挑巴雷特。卡塔库利的踢技，卡二不管是使用武器还是霸气、体术、果实能力，都达到了精通的地步，非常全能。卡二的踢技主打一个一寸长一寸强，毕竟身高差距太大，路飞还没卡二的腿长。在两人开局的战斗中，卡二经常是踢的路飞好一会儿都落不了地，让路飞根本都没有近身的机会。卡二的踢姿并不花里胡哨，简单实用，稳准狠，有时候也会配合果实能力一起使用，不仅可以附加果实效果，更加灵活。本来就有的大长腿优势，自然也可以伸出去更长。路飞平时一言不合就亮拳头，这其实也很容易忽略，路飞也是有很强的踢技的。光是一个最经典的踢技招式橡胶印章，没挂档的时候就有，现在已经开发到5档版了。不过路飞的踢技很多时候并不追求什么章法和姿势，只要能打出伤害就行，无招胜有招，倒也符合路飞平时的战斗风格。也就这样，路飞的踢技和他的无上大托孩才能互相成就。八宝水军栋梁老蔡的踢技，老蔡家有代代相传的八冲拳奥义，当然这主要是一种踢技，配合强大的武装色霸气，将八冲拳的冲击波集中在脚上，可以打出威力极强的伤害。其最强的姿态就是用后脚跟从上往下砸向敌人，非常像山治的那招粗碎。老蔡的踢姿虽然比较单一，但攻击力很强，纯粹的实用派。在对战拉奥季的时候，老蔡只需要这一招就可以将重回年轻力量后的季老头击败，冲击力还连带地面一起被凶狠的劈开。说到帅气踢技，不可能没有山治。山治的踢技风格兼具美感、力量、标志和爆发力为一体，踢技姿势多变，山治就堪称是踢技的百科全书。山治五花八门的踢技里，转身后踢系列最为之帅，不仅是姿态舒展，而且看起来力道非常足，经常作为必杀技出现，是山治的招牌系列。比如东海篇的羊肉 shot 击败了与其对位的阿龙的空手道干部，长链岛的木西行斩 shoot 击败了分槽头的干部汉堡，清场海上列车时的一招油炸手肉爆头了一个 CP 人员，将其踹到头卡在了车顶外面。冰火岛的恶魔风脚腹肉 strike 这一招是腹肉 shoot 的恶魔风脚强化版。山治先是转出来恶魔风脚，以一只脚作为支撑，加上强大的爆发力，加上脚上的赤炎轰击敌人腹部，将其击飞出去。这套旋转爆发动作一气呵成，当时将维尔哥直接钉进了墙里。最强的一招转身后踢，那就是在和之国觉醒的魔神风脚牛肉爆裂了，怒气值拉满，用出前所未有的攻击力，加上蓝色爆炎轰击敌人，直接击败了奎因，并将奎因打出了鬼岛。山治的踢姿不仅多，在平衡了飘逸感的同时，还个个都周整标致，力量十足，姿态凌厉，海贼王里教科书式的踢技，再加上山治常年的西装穿搭，有时候暴徒，有时候绅士，那可更是帅的没边了。草帽一伙扉页里的那些日常生活，要说什么是看海贼的一种享受，那必须有草帽一伙的生活日常了。而扉页里的日常不仅是尾田的亲笔画风，里面的元素也会更加丰富多彩，穿搭更时髦，给人一种很放松的感觉。就比如草帽一伙在森林探险的这个，一伙人路过一处遗迹，这个场景非常有空岛的感觉。
也确实，站在老虎背上情绪高涨的路飞，手里就拿着在空岛就捡过的小木棍。路飞的背包里塞满了随手就能拿出来吃的肉。乔巴呢，老实巴交的坐在老虎背上，非常乖巧。远处的山治手里拎着大包小包，这里面肯定都是大家的海贼便当了。其他人的目光都聚集在罗宾的身上。没错，这张扉页最亮的就是罗宾了。他在优雅的抚摸一只蜥蜴还是变色龙一样的生物，罗宾的气质就是这么优雅且帅气。玩扑克牌是草帽一伙平时的一种娱乐项目，而他们经常玩一种抽鬼牌的游戏。简单来说，玩家要用心理战术吸引其他人抽走自己手上的鬼牌，最后拿着鬼牌的人就是输家。这一把显然懊恼的乌索普有点危在旦夕了。山治和索隆得意的调侃乌索普，路飞吃着东西笑得贼开心，罗宾一如既往的从容优雅，罗宾甚至都不需要亲手拿牌，而且玩这种游戏，罗宾可以说是智商和能力的双重压制。乔巴在一边吃着东西，看着大家玩游戏，娜美也是吃着爱吃的橘子，看大家开心，娜美也是笑得非常甜美。伙伴们围着圆桌有说有笑，吃着零食喝着饮料，这生活相当惬意。草帽一伙玩赛艇也有很多非常搞笑的地方，大家注意看，每艘赛艇上都有2名伙伴，只有索隆的只有他一个人，没人敢坐。索隆的表情虽然很认真，但别人都在开局冲刺阶段紧握方向盘，索隆则是开局就双手交叉，有一种要转向的感觉。不出意外，索隆应该很快就会一如既往的开回起点去了。而且草帽一伙身上的编号都代表他们是草帽团第几位船员，比如路飞是1号，索隆这里有个2，娜美和乌索普这边有3和4，山治是5号，乔巴是6号。草帽一伙不止一次在扉页里玩鬼牌游戏，而这一次弗兰奇和布鲁克已经加入了，所以更热闹。可以看到乌索普、山治、弗兰奇手上的牌数相当，乌索普还趁山治得意时偷看山治的牌。罗宾只有2张牌了，快赢了，开心的看着路飞。最惨的就是路飞，手里还有一大把，而且抽到了布鲁克，凶多吉少。他们在吃一种外表很像香蕉，但里面是西瓜的水果。索隆把西瓜籽涂了一道优美的弧线，这个落点好像在山治的头上，可以想象下一秒这2个人就得干起来了。娜美在一旁削苹果，这种不来钱的游戏，怕是很难吸引到娜美的兴趣。远处的布鲁克和乔巴在摘苹果，布鲁克好像是把这头牛的红色圆形印花误认为是苹果了，刺了这头牛一剑，被牛兄一顿狂撵。玩累了那就得好好吃一顿吧。说真的，海贼王有时候也可以看作是美食番，尤其是扉页里绝对少不了各种美食。这不，草帽一伙在开飞象派对，他们在一只会飞的大象上吃着一种海鲜火锅一样的美食，虽然地方比较紧凑，但感觉大家这样紧挨在一起，吃吃喝喝聊聊天，特别的温馨。娜美非常有爱心的夹给大象东西吃，乔巴也是把自己碗里的八爪鱼分给一只鸟吃。最舒服的还得是索隆，索隆嘴里咬着蟹钳，旁边就是自助啤酒机，一杯不够还得2杯，一杯接一杯。吃饱了，大家好像都困了，点个小夜灯，罗宾给大家讲故事听，配上布鲁克在一旁演奏一曲舒缓美妙的安眠曲。路飞和索隆这2人已经香香的睡去了，弗兰奇也是一脸睡眼惺忪，快撑不住，但很想听故事的感觉。乔巴翘着小脚丫，表情显然已经陶醉在故事里了。娜美和乌索普则是面带笑容，听得非常入神。山治痴痴的不知道在想什么好事儿，旁边的动物也是很认真的在听罗宾讲故事。罗宾这得是讲了一个多么美好动人的故事啊！作为走在时尚最前沿的海贼团，草帽一伙平时也会注重形象。在扉页里，草帽一伙在集体做发型，乌索普和山治的腰间都有各种理发工具，看来这2位托尼老师对发型也是深有研究。路飞这个理发姿势，把腿搭起来，那是相当惬意了，而且还睡着了。一旁的乌索普趁机拿着一张图纸，似乎想让恐龙理发师按照这个给他剪，不知道乌索普想给路飞整一个什么新奇的发型。旁边的乔巴坐在小椅子上，非常乖巧，不戴帽子的乔巴露出那一撮小刘海，依然是非常可爱的。娜美似乎已经做好了新发型，一个丸子头，看起来还是非常靓丽的。布鲁克万年不变的爆炸头，他应该只是让理发师修了一修。后面沙发上的那几个，弗兰奇在烫头，专注的看着手里的发型杂志。不过弗兰奇这是嫌自己的发型还不够多吗？山治则是开索隆的玩笑，想让他剪一个特别离谱的发型，索隆显然是非常嫌弃的。罗宾一如既往的端庄优雅的在等待，安静的看着手里的一本时尚杂志。大家今天都很放松开心。其实关于草帽一伙丰富的冒险生活，主线里是不可能事无巨细的展示出全部的，而这些精美的扉页却可以完美填补冒险期间的空档期。他们还有很多有趣的事情，所以看海贼王的扉页故事确实也是一种享受。海贼王中10场炸裂的四皇对决，要说最顶尖的战力对决，必然不能少了大将四皇们的参与。而四皇们虽然有先当上的后当上的，不过如果不考虑先后顺序的话，四皇们的交集还是挺源远流长的。10场里面有8场可以称之为早期四皇的打架记录。第一场，巴基和红发在船上的一次决斗，堪称是四皇早期的巅峰单挑。当时2位未来四皇因为争辩南极冷还是北极冷，红发说南极，巴基说北极，然后2人一言不合就掐起来了。2位四皇实力不分伯仲，打得难解难分。好家伙，这场面这架势，不得给天空干开裂了。最后雷利也是怕2位四皇的霸王色太过爆裂，于是出面一拳一个，及时调停了这场差点改变世界的四皇对决。第二场，巴基和黑胡子。黑胡子一开始进白胡子海贼团的时候，牙齿还是完好的。然而在罗杰团和白团的遭遇战上，巴基和黑胡子再加上旁边的红发，3个四皇打成一片。
在一片混战中，巴基一脚踹在了黑胡子的脸上，从此黑胡子再张嘴就少牙了。这很难否认巴基当年那一脚的含金量。看来巴基现在当四皇实至名归。第3场，红发和黑胡子。关于3到8的渊源，红发在20岁时捡到乌塔的时候，至少还没有上8。到27岁时捡尼卡果实的时候，已经有了3到8。两人交手就在这个期间。虽然当时的2位未来四皇的对决目前还没有更多细节，但是当时没有果实的黑胡子能伤到20多岁的红发，可见也不是白给的。现在黑胡子给人的感觉体术很弱的样子，但看到红发还在隐隐作痛的伤疤，黑胡子恐怕并不是体术霸气不强，只是被果实蒙蔽了双眼。第4场，路飞和巴基。当时巴基和路飞的战斗方式虽然很沙雕，但是谁又能想到当年的村口的一场斗殴竟是未来四皇大战的预演。第5场，黑胡子和路飞。现如今的2位四皇早早的在推进城里相遇过，先开战局的路飞倒是一拳将黑胡子打懵了，等黑胡子缓过劲儿来，用暗暗果实制住了路飞。虽然黑胡子受伤了，但路飞也被砸得不轻，双方都赶时间，在慎平的拉架下草草结束了2位未来四皇的战斗。第6场，白胡子和黑胡子。这里就算是一个在位四皇和一个未来四皇的攻防战了。虽然推进城走一趟的黑胡子迅速壮大，但当时的黑胡子也难称已经到了4皇水平，顶多就是个捡漏王。黑胡子上来就想跟白胡子比划比划，白胡子则表示你被吊打，让白胡子暴揍一顿，摁在地上疯狂叫爹。黑胡子毕竟是个纯正的海贼，玩不起就一起上。最后黑胡子还是达成了自己的目的，抢夺了真正果实，后来更是平步青云，成为了4皇。第7场，大妈和路飞。蛋糕岛之后，路飞就晋升5皇了，不过中间还是经历了见闻色升级和4档蛇人的进化，所以在更早的茶话会上，当时的路飞和大妈浅浅的交手了一下，大妈只是防御，都没认真反击，就把弹力人路飞给崩漏气了，甚至还翻白眼了。要说同样是打弹力人路飞的含金量，这一波可比凯老师的一棒把路飞敲漏气了还要显得轻描淡写，可见在位4皇和4皇挑战者当时的差距。第8场，凯多和路飞。路飞的4皇该说不说，必然是凯老师棍棒之下出高徒教出来的。在路飞学会霸禅和凯多霸王色开天后，路飞就已经一只脚迈入4皇门槛了。但是凯老师还是不知足，凯多表示在我的课上果实没觉醒不准走。到最后凯老师看路飞有无比坚韧的成王之心，干脆连罗杰的制胜秘诀都告诉爱徒了。有了凯老师指点迷津，战后的路飞也剃掉了凯老师，成为了4皇。第9场，红发和白胡子。这个算是全篇第1场正儿八经的在位4皇之间的针锋相对了。众所周知，面子果实也有局限性，因为他在白胡子船上就不好使。先是马尔科把红发的邀请给拒了，和之国后又拒了一次。马尔科不愧是面子果实免疫者，然后白胡子也没怎么给红发面子，除了勉为其难的夸了一下西海的酒，然后就是一言不合就跟红发霸气开天了。这是面子果实最狼狈的一次。当然面子果实的诅咒确实也不是开玩笑的，后来整个白胡子海贼团崩得有多惨也是不用多说。第10场，大妈和凯多。海贼王里面大佬见面都有一个迷惑行为，见面一言不合就开打，然后翻脸比翻书还快，打尽兴了就直接把酒言欢。不过2位同时在位的4皇打架还是很罕见的，而凯多大妈这一次也是出现了标志性的大佬对决炸裂开天的场面。虽然4皇一届只能有4个，但随着替代更迭，越到后面越觉得当初不起眼的斗殴会不会就是4皇大战的预演，因为离谱到难说下一个上位4皇的会是谁。海贼王中发型对气质的影响，要说海贼王里能与其宏大世界观相媲美的东西，那就是发型了。海贼王里的发型真的有够千奇百怪，当然这期间也有不少人换过发型，他们的气质也有不同程度的变化。首先草帽团里，路飞比较早的一次换发型是在模仿山治的时候，还故意把头发弄成了山治的。看到这一幕我知道了，原来王子气质和街溜子气质之间只差一个路飞的距离，而路飞头发炸毛的时候又是另一种气质了。在见到迪巴鲁的时候，好家伙，这直接就是卡卡罗菲要变超赛了是吧？不过路飞很经典的一个发型就是爆炸头发型，路飞自然是没有这么长的头发，但在乌索普的怂恿下，这个假发套给了路飞力量。毕竟海贼王里有个真理，就是披风让人变成英雄，爆炸头让人充满力量。不得不说爆炸头路飞还真的挺帅的，也有网友设计过路飞卷发的样子，还挺可爱。其实不管路飞弄什么发型都能成为焦点，这难道就是传说中的主角脸？而索隆足足有过3次爆炸头发型，一次是在山治眼里的形象，准确的说直接就是个绿藻球，还有一次是在机关城剧场版里乔巴卡索隆头上了，第3次是海贼小剧场里的索隆山大婶，草帽团变大婶统一爆炸头。虽然爆炸头索隆也别有一番气质，但最好还是不要，因为怕路飞看见会羡慕死。一直以来山治的发型不管怎么微调，那一把子刘海一直是灵魂。不过其实山治把刘海撩上去肯定也很帅，毕竟永志就是没有刘海的，所以山治没有刘海大概就是这样的。怎么样，是不是比有刘海还帅？而娜美的成长历程在发型上就清晰可见，最开始是清爽的短发，这个时候的娜美给人的感觉比较青春活泼，往后娜美扎小辫的时候就越来越多了，这个时候的娜美变成甜妹风格了，2年后就真的是长发及腰了，有靓丽大小姐的气质。娜美平时喜欢打扮，她的发型也不止这些，
比较好看的就有2年后的长马尾、蛋糕岛的盘辫、变小萝莉的双马尾和偶尔扎起的羊角辫，这些感觉很好看。罗宾呢，2年前主打一个柔顺且刘海，当时还是非常神秘的御姐风。2年后，罗宾的头发也长长了不少，基本上都是把头发梳上去了，比之前更轻熟温柔了。即便留起刘海，也是得到的那种。不过罗宾好像还没尝试过波波头短发，短发罗宾是什么样的呢？结果发现短发罗宾也真的好好看。其实给罗宾换上不同的发型都挺好看的，只不过气质各不相同。而且罗宾的气质是根据头发长短来调节的，头发越长越温柔，头发越短越帅气，真的有被短发罗宾帅到。在草帽团里跟发型最没关系的应该就是乔巴了，他头上只有一撮勉强称之为刘海的毛发。不过网友也给乔巴设计了一些发型，虽然总感觉奇奇怪怪的，但这个佩罗巴还真的怪挺可爱的。要说草帽团里跟发型最有关系的就是草帽团的 Tony 老师弗兰奇了。之前盘点过弗兰奇的36种发型，现在应该得40多种了吧。弗兰奇的发型虽然多，但大多都不正常。要说能影响什么气质，似乎换什么发型都难掩变态气息。但弗兰奇有一款背头，真的还挺帅的。当然这也是他为数不多正常的发型。盛平归队的时候，弗兰奇为啥这么高兴？因为有靠谱的来开船了，弗兰奇终于可以肆无忌惮、光明正大的去当发型师了。有些人必然是需要弗兰奇这样的发型师的。首先白胡子年轻的时候一头金发，可以说条件非常不错。老了之后也许是遇到了脱发困扰，但是他这个和胡子一样的造型的头发就非常抽象。然后艾尼路的头巾底下是一个小号的爆炸头，我称之为爆米花头。艾尼路这条件真的是该找一个靠谱点的发型师了。克丽夏长得也不算丑吧，但他非要搞一个法棍一样的发型，这个发型要是让罗看见了，罗必然要上克丽夏的头了。所以克丽夏留个正常点的长发也是不难看的。当然还有不少人因为换了发型气质提升的，凯撒当年还是柔顺的妹妹头发型，这离谱的发型差点没认出来。后来凯撒的这一头长发，反正某些角度还挺帅的。蛋糕岛的凯撒，瓦斯蒂诺超级刺猬头，逗逼气质则是一览无余了。维尔哥早年的蘑菇头发型真的是一言难尽，堪称是脸和发型最不匹配的典型。维尔哥这种硬汉脸配上他后来的寸头，这才和谐多了。巴基的颜值巅峰期在推进城阶段，因为他当时没戴帽子，留了一个长马尾发型，那个时候乍一看巴基帅了不少。如果能正儿八经拍几张写真，我愿称巴基为帅哥1秒。老沙的手下双手指波拉，这一头大波浪是不是有点夸张了？但是他在蜘蛛咖啡店把头发扎起来的时候，搞了搞造型就好看太多了。传次郎在大蛇身边当卧底期间，头上戴了一坨摸起来手感应该挺舒服的假发，需要隐藏身份可以理解，但不得不说这个发型绝对可以在障碍家族里占 C 位。正常情况下传次郎就是留了个马尾辫，看起来好多了。斯摩格2年前的发型还是比较随意的，看起来略长有点炸。2年后烟鬼一看就是设计过发型，两边剃短了留了一个背头，这样看起来就有型多了。但是这个背头并没有给烟鬼带来好运，开局4连跪。还有些人的发型很久都没有变过，可以看看他们还比较适合哪种发型。巴托洛米奥非主流的鸡冠头，这种发型应该不是最适合他的吧，给他捋直了看看。好吧，巴托还是最适合鸡冠头。女帝的鸡发式公主切也很有特色，那给女帝换上短发公主切看看，好家伙，看起来更娇媚了。虽然也特别好看，但总感觉很是符合女帝结了婚之后的气质。尾田曾经表示，女帝的头发是最难画的，而女性的头发又比男性更难，因为要做大量的光泽处理，尤其是黑发，所以可以吐槽脸都是娜美脸、罗宾脸，但论设计发型，尾田老师是专业的。草帽一伙中伙伴的正确使用方法，草帽团经常会有很多相亲相爱的画面，正因如此，这也让他们很懂得怎么正确的使用伙伴。在这方面，山治是很会玩的。山治是如何使用乌索普的？在爬上艾尼路的方舟救娜美的时候，山治提议要分头行动，以免被团灭。乌索普当时还以为山治要自我牺牲，本来气氛都烘托到位了，然后山治说：“いいかウソップ、俺はナミさんのためならお前が死んでも構わない。張り倒すぞてめえ！”当然，山治吓唬小孩是常规操作，最后山治还是掩护乌索普娜美撤退，自己去找艾尼路点烟了。要说最会使用乌索普的，那还得是索隆。在司法岛，两人被铐在了一起。既然乌索普拒绝了先砍手再火速找乔巴接上的合理提议，无上大快刀第13弓，著名的名刀鼻兰也由此诞生。对此，索隆也给予了高度的评价。敵は完全におじけづいて、名刀花嵐の威力にな。そうなのか？在战斗中，鼻兰多次阻挡敌人的技能，并发动猛烈的反击，硬是拖住了 CP9 2元大将。虽然这把刀的战绩不菲，但就是有点废乌索普了。后来索隆也被山治用这种方法使用过，那就是形似黑刀叶但又超越黑刀叶的名刀绿藻，其威力也是相当恐怖的，随随便便就可以一刀清场。尤其是之后山治肩扛名刀绿藻，脚踢一灾魁音，造就了真男人从不回头看爆炸的超帅场面。所以有理由相信山治即使是个剑士，也是剑豪级别。既然每次山治都是很会玩，那有没有能玩山治的？山治还真被老实巴交的乔巴给坑过。在对付瓦博尔的手下时，
山治乔巴互相推那种静电毛发球，结果眼看对面就要挂点燃了，乔巴果断实施卖掉山治的战术。不得不说，多亏这一波，让山治拥有了低配版的恶魔风脚。说起乔巴的正确使用方法，那还是挺多的。通常伙伴都会发挥乔巴的物种优势，乔巴也被乌索普当做诱饵使用过，只不过乔巴这个更加惊魂一些。乌索普用乔巴钓空岛鲨鱼，而且作为草帽团里有天然毛皮的存在，乔巴也时常被当成大家的暖宝宝，以至于后来大家都想要乔巴把毛皮给脱下来。主要是乔巴不仅经常忘了自己是个医生，还会忘记自己的毛皮哪能说拔就拔的。而乔巴最实用的自然就是储备粮的作用了，这个主要是路飞在使用，没办法，谁让乔巴长得这么有食欲。然后就是船长的正确使用方法，其实和乔巴一样，路飞从头到脚就没有浪费的地方，搭桥铺路，安全气囊，海里去当螺旋桨，甚至在躲避敌人追捕的时候，可以以这种刁钻的角度、风骚的操作，挂在桥底下掩护队友。当然，这其实并不是路飞的什么天赋，全靠指头硬抠。也正因为路飞太过好用，所以伙伴们都可以把路飞使用到极致。比如司法岛索隆山治手里的橡胶弹弓，海军的炮弹打过来多少都能一口气反弹回去，所以梅利号的主炮几乎都没怎么用过，只怪船长太好用。娜美也是深谙路飞的使用方法，草帽一伙和分槽头比赛轮滑，一开始路飞不会玩轮滑，娜美就把路飞当球踢。罗宾也是腹黑的来助百臂之力，而且娜美还不许路飞换气，当船长难，当草帽团的船长更难。路飞牙好胃口好，身体倍儿棒，吃嘛嘛香。后来在蛋糕岛，娜美充分发挥了路飞这一特长，吃的克利架心态都崩了。当然这也是把路飞都给吃哭的一次，发誓以后再也不吃饼干了。路飞除了这些用法，还有一种最极致的用处，那就是绑了换钱。路飞现在值30亿，虽然价值不菲，但娜美还是表示，这可是跟我们生死之交，心爱的船长啊！就一句不许弄哭我的航海士，我就不能说卖就卖，得加钱，30亿确实赔本了。众所周知，由于早期索隆欠娜美的高利贷，从而觉醒了给娜美当牛做马的血脉。2年后，娜美巧妙地用上了这一点。娜美为了不让获得自己身体的山治在外面胡作非为，立刻机智地派索隆跟山治一起外出，起到制衡。这一波，娜美堪称均衡教派教主。实际上，娜美和索隆很早就有这种羁绊了。在希罗布村，娜美把索隆当脚垫，自己爬出了洒满油的坡道。索隆在这儿练了半个钟头的跑步机。布鲁克也有类似的经历。2年后在佐乌的时候，那段路很难跑，娜美绊了一脚。布鲁克本想英雄救美，结果布鲁克被娜美当滑板来用了。可不得不说，每次娜美还都很有礼貌。索隆布鲁克真的想说，我真的谢谢你啊。而站在食物链顶端的娜美也被好闺蜜乌索普摆过一道。他俩之间的操作堪称是比谁更塑料。在鬼岛，乌索普躲在娜美身后挑衅润提，不仅骂润提是大蜥蜴，还叫嚣要打败凯多。这一波成功把仇恨值甩给了娜美，娜美惨遭针对。之后娜美也是学以致用，有来有往了一下，躲在暗处骂润提和费吉万，又成功把仇恨甩给了乌索普。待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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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俺じゃねえ。またお前か。違う、待て后来看到奄奄一息的乌索普，娜美饱含热泪，动情地说：路飞这边平时虽然都是伙伴使用路飞，但对路飞来说，伙伴们正确的使用方法是什么呢？那就是拉着伙伴们一起玩跳楼机。每次路飞都是玩得很开心，但伙伴们堪称是人在前面飞，魂儿在后面追，最后都吓没了半条命。去蛋糕岛那次，还偏偏是娜美、乔巴、布鲁克这几个最胆小的。乌索普因为参加了德岛一战，幸运的躲过了一劫。而在草帽团里，还有一种伙伴的用法，那就是互相当坐骑。可以看到，乔巴骑索隆，路飞骑乔巴，娜美骑路飞，而娜美也骑过索隆，也骑过乔巴，甚至还骑过慎平。名曰海贼王还是航海王，显而易见。所以草帽团这一系列操作，正可谓是正因为相亲相爱，才能正确使用。海贼王里大佬们生娃时的年龄，海贼王里除了有冒险和梦想，生娃养娃的这种现实情况，也是很多人经历的一部分。从有孩子的人之多，到他们各自生娃时的年龄范围之广，以至于现在猜谁是谁的儿子，谁是谁的闺女，都成了一种例行的环节。首先肯定是生娃劳模大妈了，大妈现年68岁，然而她的长子佩罗斯佩罗都50岁，年过半百了。大妈在18岁妙龄就生了孩子。大妈最小的孩子是8岁的女儿阿娜娜，也就是说，大妈从18就生孩子，一直忙活到60岁都没闲着，实在是炸裂。由此，大妈也是海贼王里已知的出狱和晚育年龄最小和最大的记录保持者，分别是18岁和60岁，同时也是海贼王里已知的孩子和丈夫最多的记录保持者，分别是85个孩子和43个丈夫。大妈属于是 bug， 独树一帜，所以其他人对比下来就正常多了。红发20岁当爹，
不过红发这个比较特殊，19年前20岁的红发捡到了年仅2岁的乌塔，并当成自己的女儿。虽然没有血缘关系，但小年轻的红发这也算是特殊的英年早育了。卡普有孩子也很早，23岁就有了蒙奇蒂龙。神之谷时期，卡普已经40岁了，但气质如同青年一样，很难看出这位海军此时有个17岁的孩子。然而龙并没有跟随卡普的步伐，龙是直到36岁才有了路飞，也就是从自勇军过渡到革命军的这个时期。耶稣布28岁有了乌索普，但之后耶稣布就跟红发出海了。耶稣布离开的时候，乌索普只有2岁。凯多和光月玉田都是在自己31岁时有了孩子。凯多31岁有了大和，光月玉田31岁有了桃之助。然而凯多和玉田的命运却也鬼使神差的交织在了一起。也就是这一年，31岁的凯多刚刚进入和之国，和大蛇合作，开始把和之国变成武器生产地。而31岁的光月玉田此时还在白胡子的船上，此时距离他遇到罗杰还有2年。如果说海贼王里目前最神秘的小孩，那就是马奇诺的孩子了。马奇诺现年也是31岁，当然其实这个孩子是谁的，好像大家心里也有了答案。而且尾田曾经在 SBS 里也充当谜语人暗指了一手，果然是那个人吧，是那个人吧，没错，就是风车村老村长的。加治在 Mars 团队解散后32岁时有了第一个孩子女儿雷九，不过倒也不如说是加治第一个用血统因子改造子女的实验品。3年后加治有了一组4胞胎，也就是1到4制。白胡子的魏正时的儿子白二世，如果是真的的话，那白胡子当时就是39岁，司徒西41岁，也就是洛克斯海贼团解散的3年后。不过话说，不管是随白胡子还是随年轻的司徒西都不会差呀，结果白二世谁也不随，顶多是随机，所以还是很难相信的。金妮被天龙人抓走时是37岁，经历2年的黑暗后患病被天龙人释放，39岁生下波妮。另外波妮现在的真实年龄只有12岁。虽然海贼王里的人生娃年龄有很早的，不过也可以发现大多都是30-40岁这个区间，其他的还有寇布拉34岁有了薇薇，贝基42岁有了贝茨，尼普顿46岁有了长皇子沙星，也就是罗杰自首的那一年。说到尼普顿的孩子就有点奇特了，尼普顿的3个皇子身长是逐渐缩水的趋势，从6米多递减到4米多，然而到了白星这里直接就是将近12米，而且还是海王波塞冬自制。尼普顿这一波可谓是枯木逢春。罗杰也属于特别晚有孩子的，只不过罗杰53岁自首的时候艾斯还没出生，陆九怀了20个月才生下艾斯，所以罗杰算是55岁才有的孩子，这个年龄仅次于大妈最晚的一胎了。由此血缘上艾斯确实要管罗杰叫爹，但年龄上也确实要管卡普叫爷爷。这一波卡普站在了辈分的制高点上。最后可以发现，当大家还在纠结海贼王里有没有爱情的时候，而尾田老师早已超脱于此，已经到了是的我们确实有个孩子的地步了。熊的经历让这几个人感到了疑惑，幸福的人大抵相同，不幸的人却各有各的不幸。而熊是迄今为止海贼王里最悲情的人，从小双亲被害，被当奴隶，朋友之上恋人未满的金妮被天龙人掳走糟蹋，收养金妮和天龙人的孩子波妮，为了给波妮治病被改造成人间兵器批量生产，然后又被当坐骑被羞辱，最终他做的一切都被掩埋在暴君2字之下。难能可贵的是，熊吃尽了世间所有苦难，却依然保持着温柔与爱，这份爱除了没留给自己，他却给了所有人。正因如此，熊的经历不禁也让这几个人产生了疑惑。首先黄金帝德索罗想说，不是吧兄弟，这你都没有黑化，不要说养孩子，喜欢之人被天龙人抢走之后，我他妈直接就黑化了。从此德索罗就成了冷血无情偏执的追求金钱的黄金帝。德索罗用黄金疯狂弥补当年失去的遗憾，他要用当初没有的东西，现在多到用不完的东西支配所有人，最后到了疯球的地步。虽然黄金帝拥有全世界20%的财富，但他依然感觉一无所有。然后明哥想说，不是吧兄弟，这你都没有黑化，不要说给人当奴隶，被人欺负够了我就直接黑化了。明哥处理掉这一切的罪魁祸首之后，从此走上黑暗之路，成了黑道的带头大哥。只有彻底黑化，明哥才觉得能真正的主宰自己的命运，而不是被人挂在城墙上。然后阿龙想说，不是吧兄弟，这你都没有黑化，不要说同为一族的父亲被天龙人杀害，泰格老大被人类杀害之后，我就直接黑化了。从此阿龙将所有的人类视为敌人，和同袍决裂，远走东海，祸害了娜美的村子，并且成了一个极端种族主义者，对这里的人随意出尔反尔，随意虐待，肆意宣泄自己的仇恨。然后霍古巴克想说，不是吧兄弟，这你都没有黑化，不要说你和金妮情投意合的这种关系了，光是为了我单方面舔的女生辛朵莉，我就直接黑化了。为了复活辛朵莉，从此霍古巴克从一个多次创造奇迹的天才医生成了一个海贼，并且帮助莫利亚制造僵尸，侮辱尸体。原本还是乔巴的偶像，结果成了乔巴心里最差劲的医生。然后青雉想说，不是吧兄弟，这你都没有迷茫，为了给不是亲生女儿的波妮治病，可以毅然决然的接受改造，即便对方是给你带来这一切苦难的世界政府。光是我觉得海军没有正义，我就可以含泪痛打恩师了。其实熊的经历即使真的让他黑化了，感觉也可以理解。然而熊却没有因为他的任何一件经历而黑化。此后的日子里，他把所有的温柔都给了波妮，即便世间如此黑暗，熊依然用旅行的话你想去哪里给波妮带来希望。
即便波妮有着被生父嫌弃的疾病，但在熊这里却被视为最美丽的珠宝。这就是熊，不是熊的爱太过廉价，而是这个世界配不上熊的温柔。受尽苦难而不厌，此乃真正的修罗之道。神之谷巅峰赛各路大佬的年龄，38年前那场改变世界的巅峰赛，那批人如今大多都被称之为旧时代的残党。但看到这等场面的时候，也不得不感叹，旧时代的残党们曾经也年轻过。红发香克斯时年1岁，这都不能叫年轻，那会儿他还是个宝箱中的 baby， 被罗杰海贼团捡到。然后在堪称海贼黄埔军校的洛克斯海贼团里面，凯多21岁，是这些干部里面年龄相当小的。那会儿凯老师确实还是个弟弟。大妈30岁，当年的大妈貌美如花，不过大妈从18岁开始生孩子，那会儿就已经生了30个孩子了，是真的能生。白胡子36岁，这个年纪一看就非常的巅峰期，一头金发，很帅很年轻。巴金汉姆斯图西38岁，他在白胡子的背上，和白胡子的关系有些暧昧。年轻的金狮子史基和女儿岛的杂婆婆，具体年龄不详，看起来也都有30-40岁的样子。不过当年洛克斯海贼团的大妈斯图西、杂婆婆这3大团花，如今的变化真的是惨不忍睹。罗杰海贼团，罗杰时年39岁，乍一看罗杰好像比大多时候看起来更帅了。原来当时的罗杰还没有那2撇4鼻飞毛的胡子，果然那种怪异的毛发是会影响气质的。雷利40岁，这个年纪的雷利当然是很帅的，金发、背头、眼镜，儒雅中又不失一种凌厉。贾巴等一些罗杰团的核心干部暂时还比较神秘，未来也许会重新登场。海军方卡普领衔，卡普当年40岁，已经是中将了，虽然是中将军衔，不过看起来给人的振奋程度堪比大将来镇场子。神之谷之后，卡普更是被赞誉为海军英雄。不过最神奇的应该是卡普的副官博加特，38年过去了，博加特看起来居然一点都没老。博加特目前顶多50多岁吧，那估计博加特20岁左右的时候就去打巅峰赛了。神奇团这边由老红发格林古圣率领，老红发除了发型有点嚣张，这分明就是刮了胡子的香克斯，也是很帅了。现在老红发也已经成老白发了，应该也是7老80了，当年30多岁的年纪。而在这一场巅峰赛之外，一波更年轻的力量悄然崛起了。蒙奇蒂龙此时才17岁，脸上还没有脱鞋印。17岁是个神奇的年纪，艾斯和路飞分别在他们各自的17岁出海。根据1097话情报，龙曾经当过海军，他发现这里没有正义便离开了，之后成立了自勇军，也就是革命军的前身。组建军队化的革命军的想法是在龙和贝加庞克悼念奥哈拉的时候提出的，那个时候龙已经33岁了，不过脸上依然还没有印记，不用说肯定是被卡普知道了，后来被踹上了脱鞋印。神之谷时期，卡塔库利当年10岁，保护妹妹布蕾觉醒霸王色就是在这个年纪。大妈远在洛克斯海贼团，卡尔就成了家族中的顶梁柱。后来的3大将青雉、赤犬、黄猿此时还都没有加入海军。库赞11岁还在流浪，距离他加入海军还有8年。萨卡斯基17岁，距离他加入海军还有6年。波鲁萨利诺20岁，距离他加入海军还有6年。后来绵阳四海的大海贼们要么是没出生，要么还都是小孩。此时黑胡子2岁，明哥3岁，还没从玛丽乔亚搬出来。鹰眼5岁，应该是刚刚开始练习剑术不久。老沙8岁，熊9岁。而此时草帽团里只有2个人出生了，一个是慎平，时年8岁，还在愚人街里摸爬滚打，学习愚人空手道。还有一个就是布鲁克，布鲁克是真牛逼，时年已经52岁了。布鲁克是38岁死的，找身体的时候迷路了1年。可想而知，即便是久远的神之谷时期，布鲁克也早已用一副骨头孤独的生活了13年了。所以何止是罗杰，也只能算个新人。热火朝天的神之谷一战，在布鲁克看来，那就是这帮年轻人还真是精力充沛的一批。3系恶魔果实一路争老大的变化历程，到目前为止，可以在海贼王里看到一个比较有趣的现象，那就是3系果实的地位给人的感觉并非是一直不变的，而是各有自己的高光阶段。早期自然系自然就是老大的地位，如果在这个阶段给3系果实排个名的话，第1名是自然系，第2名是自然系，第3名还是自然系。感觉这并不夸张，没有任何一个果实可以匹敌自然系给人带来的精神压力。路飞在东海大杀4方后，挂着东海头号恶人的名号进入了罗格镇，结果面对第一个登场的自然系斯摩格，不要说还手的资格，压根是摸都摸不到。然后接着阿拉巴斯坦和空岛2大篇章接连出现2大自然系大 boss 老沙和艾尼路，虽然他们被水路飞和橡胶路飞搞了心态，不过丝毫不影响自然系的形象，反而更加认可了自然系就是早期最强的果实的地位。紧接着就是海军大将青雉登场，不得不说这个时候路飞倒是可以表面上摸到青雉了，但咱就说这摸到了还不如摸不到。随着海军大将们陆续登场展示操作，自然系的恐怖印象也跟着到了巅峰，尤其是黄猿那种吊儿郎当却能横扫香波地群岛的气质。黄猿的一口一个好可怕，一脚一个超新星，大概也就当时自然系的终极了。顶上战争虽然属于群魔乱舞，不过海军除了赤犬，剩下的基本都是演员，这晋级赛差不多就等于赤犬一人打的。如果这么看的话，那自然系依然很强悍，但随之画风就突变了。首先就是有个老六蛰伏了好久，终于到了他展示真正的技术的时候了，那就是霸气。虽然也说了对其他系的果实能怎么样，
但就差没明说这就是为了针对自然系而生的了，直接就把自然系给削了一截。可能尾田老师也觉得自然系太强了，这玩意儿无异于挂逼的存在。然后就是之前自然系能力者给人的印象一个比一个无敌，但是2年后接连出现的卡里布、莫奈，包括凯撒的后半程，有种断崖垮掉的感觉，甚至有点拉，似乎在告诉我们别怕，自然系也有比较菜的。但说实话，瘦死的骆驼比马大，自然系再怎么学也是很强的存在。那自然系暗淡下去了，谁行呢？这个阶段的超人系闪亮崛起，为了衬托超人系，这就不得不说到可怜的电子烟斯摩格了，直接被无情的电给了罗和明哥这俩超人系。德岛和蛋糕岛是2年后比较好看的篇章吧，而路飞的这2个篇章级的对手明哥和卡二，恰恰都展示了超人系果实觉醒的能力。尤其是蛋糕岛大妈超人系混混果实就不说了，卡二的诺诺果实被定义为特殊超人系，通过见闻色提前形变躲避攻击，作用呢其实也和自然系元素化无异。再加上路飞已经接连展示了4档的全新形态，当然了，那会儿的路飞还被定义为超人系。路飞帅气的4档蛇人形态和卡二全能的果实能力，算是把超人系果实推向了巅峰期。如果再加上成熟的霸气，自然系早就不再是神一样的存在。然后从鬼岛开始，动物系果实的集体爆发，再一次把对果实的注意力转了个向。先是凯多展示了动物系顶级的坦度，马尔科、1挑2、提蒙进和奎因帅爆全场，大河的大口真神形态也是很炫酷，还有凌空六子、三灾，他们稍稍逊一筹。因为这个时候光是动物系还不够了，还得是逼格满满的动物系幻兽种。当然了，所有的注意力还得是在路飞身上。路飞之前的超人系橡胶果实，直接就是改成了动物系人人果实幻兽种尼卡形态。动物系幻兽种的时代全面到来。虽然期间出现了2个新的自然系，大将绿牛和革命军乌鸦，不过还是能感觉到自然系早就不再高光了，毕竟霸气体系也加强到了一个新的高度。到了弹头岛依然是这个趋势，路飞抱头二救，自己也虚弱了，但吴老星萨坦圣的幻兽种牛鬼形态好像更牛逼，不仅是登场方式扎实的不赖，他的小技能可以直接虚空压制对手无法动弹，被动还是个不死鸟，根本就很难死的感觉。所以说幻兽种越来越离谱，虽然一代版本一代神，目前是幻兽种坐庄，但不管3系果实怎么折腾，还有个老六凌驾于他们之上，那就是霸气了。所以3系果实争了一路老大，结果霸气才是最大的赢家。路飞的那些个性称呼，众所周知，路飞经常给别人起外号，不过其实别人给路飞起的各种各样的称呼也相当多。除了路飞的名字，很多人叫路飞都有自己专属的叫法。首先姆吉瓦拉、草帽小子或者草帽路飞，这是路飞的官方绰号，也是相当普遍的称呼，一般敌人会这么称呼路飞，当然未必是敌人，短暂相处或者是多少有所耳闻的人也这么叫。有时候像罗这种盟友情绪激动的时候，也会直接喊姆吉瓦拉，差不多是个万能称呼。不过说到罗，姆吉瓦拉呀、草帽当家才是罗通常对路飞的称呼。罗称呼别人的特色基本上就是名字或者特征后面加个当家，比如黑族当家、长鼻当家，感觉很可爱。另外在和之国，罗还用过俩傻子来称呼路飞和基德，姆吉瓦拉 boy 草帽男孩，小一万对路飞的称呼，小一万也习惯在别人后面加个 boy 的后缀，但并不是所有人，比如慎平小一万就会正常叫，还有一个人小一万会称呼其 boy， 那就是老沙克洛克 boy 鳄鱼 boy， 看来他俩的交情属实不浅啊。木吉酱小草帽，小冯对路飞的称呼非常亲切的称呼，同样也非常可爱。阿娜塔亲爱的，女帝对路飞的爱称，因为这个词放在不同的语境和场景里面有不同的微妙含义，不过在女帝这里翻译成老公属实都不为过。路飞多诺，路飞阁下，警卫们对路飞的称呼其实说成大人老爷也不为过，是相当尊敬的一种称呼。路飞萨玛，路飞大人，白星对路飞的称呼，不过白星基本上对谁都称呼萨玛，可以说是非常有礼貌了。说到有礼貌，布鲁克的路飞桑也是一样有礼貌的。说来也奇怪，如果是索隆乌索普管路飞叫路飞桑，想想就好违和，但布鲁克就很自然，而且他称呼别人的时候名字后面都要加个桑，礼貌的一看就是个老绅士了。路飞兰度，小人族对草帽一伙称呼的格式，小人族是非常崇拜诺兰度的，视其为英雄。当初乌索普忽悠小人族自己是诺兰度的后人，所以名字后面加个兰度，乌索兰度，看似是小人族的习惯，但也只有让他们视为英雄的草帽一伙能让他们这么称呼。路飞先派，路飞前辈，小迷弟巴托洛米奥对草帽一伙的称呼格式，当然感觉最好玩的还不是前辈这个称呼，而是每次见到路飞，巴托用各种激情上头的语气喊出路飞先派才是最好玩的。阿后白痴或者沙雕，通常就有时候伙伴对路飞这么称呼，发生于每当路飞办傻事的时候。Monkey 酱，小蒙奇，下棋对路飞的称呼和小冯的格式差不多，但一个是草帽，一个是蒙奇，然后都带一个什么什么酱的亲切称呼。阿尼给哥哥，小玉对路飞的称呼，上一个让小玉这么称呼的那就是艾斯了，因为这种特别的缘分，路飞替艾斯担当起了这个称呼。路飞太郎，由起名果实索隆现场创作给路飞起的名字，不得不说这个称呼很符合路飞。太郎意为家中老大，也契合路飞要成为海贼太郎的意志，起名果实无敌。Lucy 露西，这个是在德岛路飞用的名字，后来德岛人就都跟着这么叫了。至于说为什么是个女名，应该是当时路飞的路都写出来了，
然后被弗兰奇及时打断的原因。然后是龙的儿子或者卡普的孙子，这种对路飞的称呼一般是带有敌意的。赤犬在顶上战争就没少喊路飞是龙的儿子，而青椒还有泽法老一辈的人更多的是称呼卡普的孙子。臭小鬼，卡普和白胡子这么称呼过路飞，毕竟在旧时代眼里，很多人都是小鬼级别。蠢猴子，基德对路飞的称呼，路飞管基德叫刺头男，两人就互起外号。不过猴子的称呼也不新鲜，毕竟本来就是 Monkey D 路飞。海上第5位皇帝，海贼圣经部主编摩根斯一手打造的轰动一时的称呼，非常个性的在于4皇毕竟有好几个，而5皇确实只有一个。太阳神尼卡，五老星公布尼卡果实的秘密后，路飞全新的逼格称呼。然后就是王路飞，海米对路飞的称呼不仅是叫起来朗朗上口，还非常有梗，所以以上那些都弱爆了，而王路飞感觉才是有史以来最个性的称呼。草帽一伙个个都是抢手货，在这片大海上想要成为一方霸主，船长不光是要当猎头挖墙脚，甚至当着其他船长的面挖人的事儿都屡见不鲜。而草帽团有这帮神人在，也少不了因为各种原因被其他势力各种觊觎。一直以来，草帽团里被抢的最稳定的就是罗宾了。从2年前司法岛 CP9 到和之国 CP0，从这20多年罗宾的颠沛流离，再到和之国之后，罗宾的赏金从 1.3 亿飙升到 9.3 亿，就可见世界政府对于追捕罗宾的狂热态度。毕竟一个最终能解释世界真相的人，对于不同势力来说是巨大的利益，也是巨大的威胁。以前有人问4皇对罗宾为什么没有兴趣，现在来看，那兴趣是相当大。大妈跟凯多说，不管你要杀多少人，都要把罗宾留活口。而黑色玛利亚点名让山治把罗宾叫来。显然凯妈联盟对抢下罗宾的目标是一致的。之前猫蝮蛇犬蓝也担心这一点，但罗宾却很安心，因为过往证明，谁要敢抢草帽团的人，路飞就要带领草帽团去拼命了。索隆在草帽团里一直很稳定，不过这并不代表索隆不抢手，反而在加入草帽团之前，老沙的巴洛克工作社就派了一个 Mr. 7去招募索隆。毕竟索隆的名声在那个时候就响彻东海了，老沙也需要能打的海贼猎人开展业务。只不过索隆非常刁甩甩的说，让他当老大他就去，然后一言不合就把老沙的使者给砍了。之后索隆一跟巴洛克社的人提到这事儿的时候，还略带一丝嘲弄的意味。山治作为厨师，决定一传人存亡的职位之一，何况山治这种顶尖厨子。不过山治的抢手程度倒还不全是因为做饭，第一次是在人妖岛成为新宠，和路飞在女儿岛抢手程度有的一拼。第二次说好听点是家里有矿回家继承家业，实际上是大妈单方面吞并，从而引发了草帽团大闹万国。不过山治秒杀了大妈团的一众厨子，做出了大妈吃过最好吃的蛋糕。还好大妈当时吃迷糊了，草帽团也及时撤退，不然山治这个厨子大妈非留不可。航海王娜美抢手程度和罗宾不相上下，打小就展露了航海方面的才能，然后阿龙就强迫其为自己画海图，娜美这一画就是8年。后来也是因为能预测天气的能力，金狮子又登门拜访，然后趁其不备直接就是明抢。当然除了航海才能，娜美性感的外表加上艳照级别的悬赏令，一路上也不缺追求者，尤其是恐怖3帆船被阿布萨罗姆抢了一路。不得不说，其实娜美平时并不是胆小成性，而是被这些变态抢怕了。乔巴，要说乔巴有多抢手，乔巴刚登场没多久就差点被2个人给撕烂。没错，正是路飞和山治。毕竟一个能当储备粮的会说话的毛茸茸宠物，谁见了都稀罕。正儿八经的是，在和分曹头玩海盗游戏的时候，分曹头赢了第一局，第一个要的船员就是乔巴，因为太可爱了，那个波尔奇非常喜欢乔巴。之后乔巴被赢回来了，但后来又输过去了，最后把罗宾、乔巴都赢回来了。期间波尔奇一直追着乔巴，想跟乔巴贴贴。布鲁克90岁的老骨头还有人要吗？有，4皇大妈可稀罕布鲁克了，因为布鲁克也算是个奇珍异兽，大妈最好这一口，拿在手里一顿把玩，而且还爱不释手的抱着布鲁克睡觉。估计大妈的那些老公都没这待遇，也就是布鲁克没有作案工具，不然草帽团里高低得多几个孩子。弗兰奇也是早早就有2个能吹一辈子的事儿了，一个是曾经收到过罗杰海贼团的邀请，还有就是冥王图纸，也是 CP 的重点抢夺目标。另外，因为弗兰奇会被小孩子们当作是机器人，很受欢迎，他又会哄小孩子，所以在冰火岛面对那些巨大孩子的时候，弗兰奇还真的是像个非常抢手的 AI 机器人玩具。慎平作为元气无海，背后是渔人岛，也算是个很特殊的地盘，家里还有只海王，就这条件不抢手就怪了。虽然路飞早早就开口占了慎平，但大妈比路飞更早，所以之后的抢人大战就是在路飞和大妈之间展开了。当时路飞跟慎平说，你的船长已经是我了，还真是很霸道总裁呢。当然慎平自然是很坚定的选择了路飞。路飞本人倒不是抢不抢手的问题了，因为路飞很抢手这句话本来就比较违和。凯多当时要真把路飞招进来，那就不是招了个小弟，分明是招了个老大。毕竟路飞曾经还让大妈海贼团跟着他干。不过凯多这样的当初试图对路飞留着不杀，日后重用，也堪称是海贼梦想家了。还有一个乌索普，为什么最后一个说乌索普？这是有原因的，因为他的抢手和其他人还真不一样。别人都是拿来吧你这种物理抢手，但唯独乌索普是精神上的，因为神怎么能叫抢手？显然是人人都抢着对其崇拜。不过粉碎性骨折的乌索普被海尔丁扯着的时候，那确实有点物理抢手了。
所以原本以为草帽一伙都是一群没人要的苦孩子，结果都是手慢了都抢不到的人气王。